家人们，小巴巴杆也太高了吧，怎么开个大自己还给配上音效了？而且居然还和黑色家豪交上朋友了。喂，妈妈。我最近挺好的，还交了些新朋友。你们呢？还好吗？我知道。不过我奉劝你别离他太近。黑色家豪刚丢了女儿，所以魔怔得很。一会儿他要拉你去打明示，你就老实了。